因为这机器还没解禁啊，所以我只能先这样摆着。哈喽，大家好，我是王牛，欢迎收看本期二百测评。今天我们又在超第一时间为大家带来这台一加 S3V 的性能解析，因为它首发搭载了骁龙最新的7 Plus Gen 3处理器。当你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骁龙应该都还没有开发布会呢。排面两个字，我觉得大家可以打在公屏上。它的前代7 Plus Gen 2啊，被称为一代神优啊，号称骁龙八减。之前我们给大家实测过，它的换代款能不能延续辉煌？本期性能专题，走起。架构方面，一加搭载的这颗7 Plus Gen 3可以说非常有意思。CPU 方面，核心代号和8 Gen 3是一样的啊，都是 ARM 最新的 Cortex X4 A720 和 A520， 这名字有点牛。架构又和8 Gen 2是一样的啊，都是一加4加3啊，究极缝合怪啊，这是。不过频率自然不能给的太满了啊，超大核呢是 2.8GHz， 大核是 2.6， 小核是 1.8。CPU 如果光看核心规格，可以说是拉满了啊，这能效可比8 Gen 2都强啊，但高通肯定还是留了一手，在缓存容量上想。比于8 Gen 2有了不小的调整，比如 L2 的大小除了超大核之外啊，都有一定的减少， L3 缓存和系统缓存也分别只有4兆和3.5兆。缓存作为数据的临时存储器，相比于内存 ARM 具有速度快延迟低的优点，它很大程度上会影响芯片的性能能效和游戏表现，后面我们会具体聊到。 GPU 方面是 Adreno 732，光看代号是介于8 Plus 和8 Gen 2之间的，这频率也达到了950兆赫兹，还是比较高的，这老黄来了都得感叹一句刀法精准。看这频率和架构，应该就是8 Gen 2减少了核心规模下放到7系来用的。不过如果把它作为中高端 SOC 来说，这个规格其实非常有诚意了。和天玑8300 Ultra 相比啊，以下我们都简称8300啊，对比一下你就可以发现 CPU 配置方面除了频率比较保守，7 Plus Gen 3可以说是全面领先了。工艺方面呢，两者都是台积电4纳米。核心配置看完，这个究极缝合怪的性能和能效表现到底怎么样，这次我们就着小白测评数据库 4.0 的更新， SOC 也是升级了全新的测试方法啊，我们也采购了世德科技的电池模拟器，比之前的机内电量计读取拥有更高的采样率和准确度。本期视频开始之后的性能功耗曲线主要参考最新图即可。 Geekbench 6.2 的测试，这一台一加 S3V 单核跑到了1900分啊，比天玑8300高了约25%，快摸到骁龙8 Gen 2的屁股了啊，有X4超大核果然是不一样。多核方面，直接来看一下我们全新绘制的 Geekbench 6.2 多核能效曲线。还是提醒你一下怎么看这幅图啊，就是越靠近左上能效越好，越靠近右下能效越差。如果经常看发布会的小伙伴应该有了解。峰值性能上，骁龙7 Plus Gen 3跑到了5172分啊，比骁龙8 Gen 2低了10%不到啊，比天玑8300高了约5%。从能效上来说，7 Plus Gen 3就比较强了啊，几乎全段都在天玑8300的上面啊，意料之中啊，毕竟这核心是 ARM 的最新架构嘛。我们单独取一个点来看，在4500分这里画一条线啊，天玑8300的功耗约为5.8瓦，而7 Plus Gen 3约为5.1瓦，能效领先约14%，在重载场景较有优势。看来7 Plus Gen 3的 CPU 领先还是比较可观的，这基本有小半代的差距。和骁龙其他 SOC 对比，在大家最常用的2000到3000分这个低频啊，它的能效甚至都超过了8 Gen 2啊，我觉得666可以打在公屏上啊，可以期待一下后续搭载这颗处理器机型的日常续航表现。到了中高频，慢慢就和8 Gen 2拉开差距了啊，应该是缓存带的影响开始显现。很好理解，当缓存足够大的时候，CPU 可以直接从缓存调用数据嘛，这加快运行速度。如果缓存较小啊，不足以存储相关数据啊，这些超出的数据就会被存到速度较慢的内存上， CPU 不得不和内存读取数据，速度自然就会变慢一些，性能自然就会降低了。低频还好，如果高频处理的数据量很大啊，这缓存的优势就会体现出来。不过话说回来啊，七系上8 Gen 3的同款核心，8 Gen 2同样的同级，有这同级无对手的性能表现，就不能要更多自行车了啊，毕竟大哥还是要点面子的嘛。 GPU 方面，先来看看 GFX Bench 阿斯特克 Ryzen 1440P 的黎屏，骁龙7 Plus Gen 3跑到了54 FPS， 这和天玑8300和骁龙8 Plus 几乎一致。能效方面，从整段曲线来看啊，7 Plus Gen 3呢在8 Plus 的上面啊，所以能效比8 Plus 要好一些。而在大家常用的中频2到5瓦这一区间，7 Plus Gen 3比天玑8300要弱了5%左右，低频和高频几乎是一致的啊。这个表现虽说已经很强了啊，但是比8300还弱那么
一些啊，是比较遗憾的。曼哈顿 1080p 离屏测试项目中啊，骁龙7 Plus Gen 3的峰值达到了196 FPS， 这功耗是8.3瓦，性能比隔壁的8300低了约5%。从整段曲线来看啊，能效特别是中频和刚刚阿斯特克的结果相似啊，相比于8300也是要弱一些的，但总体差距其实是比较小了啊。这比如我们在5瓦功耗这里画一条线啊，这天玑8300约156帧，7 Plus Gen 3约149帧，这能效差距5%不到。 Cinemark Wildlife Extreme 离屏，一加前期调的这颗7 Plus Gen 3突破了3000分，和天玑8300几乎是一致的，领先7 Plus Gen 2约50%，只比上一代旗舰8 Gen 2低了约18%，表现还是相当不错的。本期视频出现的各种能效曲线我们都已经更新到了小白视频数据库小程序啊，你可以随时随地免费查看。性能点总结，在 CPU 方面，7 Plus Gen 3的单核性能是介于8 Plus 和8 Gen 2之间的，要领先天玑8300约25%啊，不算小。多核性能和能效综合来看，在低频甚至超过了8 Gen 2啊，这个中高频呢肯定就不如了，应该是受缓存的影响啊，综合比竞品的8300呢强了约15%。8 Gen 3同款的核心表现确实亮眼。在 GPU 方面，能效就要稍弱于天玑8300了啊，但是比8 Plus 还是要强一些的。综合来看，7 Plus Gen 3在骁龙的7系来说表现目前还是很不错的。我们直接来看落地实测表现啊，在小白视频数据库4.0最新模型之中，王者荣耀平均帧率可以跑到118.2帧啊，在后半段团战中呢出现了掉帧啊，毕竟4.0的王者压力还是比较大的，与搭载7 Plus Gen 2和天玑8300的机型相比，一加这台机器的帧率表现都要更好一些，数值比较接近于骁龙8 Gen 3的机型了啊。不过提醒注意，在功耗上面也要高不少啊，这个5.6瓦，数据库25摄氏度的标准环境温啊，测试结束时它机身最高温度是44.8摄氏度啊，没过45，加大压力啊，原神4.0最新模型啊，渲染分辨率720p 没啥问题。从帧率曲线上可以看出，整个测试过程中大部分时间基本上都能贴着60帧跑，不过最后几分钟呢也出现了波动啊，半小时平均帧率是58.7帧，在目前我们已测的中段处理器中，这帧率是最高的，比较接近搭载8 Gen 3的 iQOO 12了啊，但还是提醒注意，它的功耗高了约1.5瓦，来到了7.5瓦，温度方面也非常顶了啊，最高已经到了52.7摄氏度啊，烫手了。目前看，一加的这个出版调度还是非常激进的。之前我们测试8 Gen 3的机型都不一定能够稳得住星铁啊，一加 S3V 表现怎么样啊？数据库4.0实测，整个过程中帧率曲线浮动还是较大的啊，毕竟定位摆在这儿，半小时平均帧率呢是52.8，与天玑8300的机型相比要高了6帧左右。当然，它的功耗也高了约0.6瓦，机身最高温度也来到了53摄氏度，你没有听错啊！看来星铁这个游戏对于中端 SOC 来说还是压力太大了。游戏简单总结，骁龙7 Plus Gen 3的整个能效表现，那个测试版本还是偏早期的嘛？啊，一加这台机的性能释放策略目前还是比较激进的，与这颗芯片同定位的机型之中，帧率肯定是表现较好的。不过你也都看到了，它的功耗和温度也相对来说比较高，距离上市还有一段时间，应该还有比较大的优化空间。等着量产机来了，我们会在第一时间再次实测啊，大家都关注我们频道即可。OK， 性能专题我们实测完毕啊。不得不感叹一下高通，我觉得大家可以把刀法精准四个字再打在公屏上，不至于扫了大哥面子啊，又精准的对标了一下隔壁的8300。7 Plus Gen 3的综合表现满分10分，你给几分呢？大概评论弹幕一下。一加这台新机的外观、续航、影像和日常的体验啊，我们本期现在还不能跟大家聊，应该是在下周我们全面测评再见啊，终于不是之前那个家族化的设计语言了。如果觉得本期视频对大家产生一点帮助，记得下方给我们点个赞，特别感谢。不过这里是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